哥哥们的海岛骑行发生了什么？认错人？你说他是谁？认准人？哥哥，拍我，别走！有闲情，有险情，随口唱。萬里滔滔江水永不休，永不夠。Check it out, check it out, check it out, check that out。认真唱。我需要你，我是一只鱼。大声点，手举高。亲爱的，我在说你，我永远。保鲜膜乐队即将下岛，回归车队的他们又将遇见什么新鲜事呢？滚烫人生由美团，美好生活小帮手。本节目由美团独家冠名播出。人生滚烫自信，柯迪亚克 All In。本节目由上汽大众斯柯达品牌赞助播出。动感新青年一起放光芒，动感地带芒果卡邀您一起观看我们的滚烫人生骑行记。好的，那接下来我们想再邀请一位熟悉的朋友上来，我们想邀请贝爸。贝爸带着我们上山下海，对，让我多了好多经验之旅啊！贝爸今天穿的非常正式，哎，帅气。对对对，帅气帅气。贝爸，马上转身一下，因为你屁股一直对着大家。我相信在座的各位都是听着哥哥们的歌，听着哥哥们的歌。看着哥哥们的戏长大的，对不对？等一下，我们差不多吧，我们差不多吧。这是真心话啊！我第一天接触的时候，我还有点感觉，就是啊，哥哥们是外面来的。但在第二天再接触的时候，大家还感觉到哥哥们是外面来了吗？不是，家里人。再一次用我们热烈的掌声，告诉哥哥们，这是他们的什么地方？家。对啦，你看，一看就知道一家人了，对不对？抽一下，想听谁的心声，好不好？啊，贝爸来。哇，用心写的。如果有人问我对涠洲岛的印象是什么，我的关键词就是记得和忘记。我会记得碧海蓝天、白色沙滩，忘记城市的喧嚣、琐碎的纷扰。这里的美离不开岛上人们，是你们在维护和延续着涠洲岛的美丽资源。为环保做出的努力贡献，来自林峰哥哥的心声。是。林峰，我寧願你話陣間首歌好聽多啲。很感恩，這2天在涠洲島遇到的每一位朋友們，這首歌其實我也想送給我們舞台上的5位哥哥，因為如果沒有他們的陪伴，我也沒有機會可以來涠洲島這裡。對，那因為我知道其實涠洲也是廣西這邊的，那所以有很多人是講白話的，所以就借白話的這首歌，也希望大家可以感受一下，確實我們是一家人。好，送给你们，记得忘记。明天過後，來揮一
揮手，天高地厚，就似各自暢遊，忘記玩偶，忘不了當過千秋，愛到枯乾都找不到綠洲。謝謝。你贈我太多見聞，拿不走的熱吻，多努力放低偏不會忘記，苦戀紀念品，誰屬過路風箏不懂愛別。感覺你歌詞比我還熟。宝羡风乐队，谢谢谢谢谢谢，掌声鼓励，谢谢林峰。其实我跟这个林峰，我们是最早来涠洲岛的嘛，然后其实我们很紧张，我们也不知道说到底我们能不能就是找到或者达成我们需要去做的任务。其实呢，我们能有幸遇上小陈姐，全靠一个人。今天她也跟着一个明灯一样，你看，明灯一样，你看，就这个帽子，对，非常鲜艳的。感谢你，豆腐，豆腐，请到台上来。感谢感谢。新生代的环保力量，也为我们讲几句话吧。哦呦，哦呦，豆腐哥人不如其名啊，豆腐是软的，你挺壮的啊，已经变豆干了，硬了。来到涠洲岛也是，我是为了寻找我的一种新的生活方式，然后对我是做了一个很大的突破，然后我跟我女朋友两个人都辞了工作，然后到这边来开始做一个小民宿、小咖啡馆，做环保，然后还有潜水的环保。然后也慢慢融入到这个岛上的一个群体里面。我们平时生活很丰富，做环保，然后还有潜水的环保，基本上把我们的业余时间填充得很满。我们还是希望能够有更多的我们岛民或者是我们的新岛民能够参与到我们这个活动里。因为只剩下一个哥哥的心声还没被解读哦，就麻烦你。这个你也没得选了，反正是只有云哥了，云哥压轴。一路骑行，一路卖艺。如果你们不点赞，我们就会没钱吃饭。太惨了，太惨了！点赞。好，首先谢谢我们的豆腐。刚才说的 no 赞 no 饭是因为我们这个骑行的一个要求。上一次我们在沙漠上一个营地，我们在卖唱，我们唱了4首歌，挣了110块钱。我们挣了110块钱，勉强把您这6瓶饮料钱给结了。好，下面先为你们唱歌。耶！卖艺的小青年，我很喜欢那大草原，北京城里我看不见。我很喜欢那骑着马儿跑，我不喜欢骑大公交。他的歌声高亢又嘹亮，越过长城到天安门广场。我很喜欢那骑着马儿跑，我不喜欢骑大公交。他有时间，他没有钱，有了钱他却没时间。
我又有钱，这是我多年未了的夙愿。我就是为了唱着歌挣点零花钱。掌声鼓励，这就是帅 ，yes， 好听。谢谢，谢谢我们几位哥哥，再次感谢你们，谢谢，很谢谢大家给我们这么多的支持。那我们是不是应该来再一首合唱的歌曲献给大家呢？这首歌曲，所有的朋友们呢，都可以跟我们一起的唱。我们一定努力，要让明天真的一定更好，好不好？一二三，啦啦啦，啦啦啦啦，啦啦啦，啦啦啦啦，轻轻叫醒沉睡的心灵，慢慢张开你的眼睛，看看忙碌的世界是否依然孤独地转个不停。玉山白雪飘零，燃烧少年的心，是真情融化成音符，倾诉遥远的祝福。一起唱，让我们的笑容充满着青春的骄傲，让我们期待明天会更好。让我们期待明天会更好，让我们互相祝福，明天会更好，会更好，明天一定会更好。谢谢。希望大家把那个环保的这个事业继续做下对去，做得越来越好。我们继续坚持。我们大家举手投足做得很环保，青山绿水一定好，好不好？谢谢涠洲岛，谢谢你们。海岛的人民真的就是非常淳朴，非常热情，就从我一登岛就已经深深感受到。大家对这个岛屿都充满了期待跟期许，所以我觉得是岛民让这个岛没有破坏原来的生活步调，把一些环保的意识往下扎根。大家都是抱着一个在常人看来不切实际的一些执念来到这地方去为之奋斗。他们整个环保意识其实感染了所有的人，我觉得他们完全做到了一个榜样。我们也想为这个岛做点什么，所以我们选择了一个我们最擅长的方式，为这些岛上的环保人士做一些我们力所能及的事儿。拜拜，小贝，拜拜拜。拜拜拜拜拜拜。天哪 ！Hello， 哇 ，Hello， 嗨，你好，你好。哇，火锅我的最爱。首先呢，祝贺哥哥们落日音乐 Live 圆满结束。美团特意送来了大家都喜欢的火锅食材，让大家马上就能吃一顿火锅。感谢美团，这些食材都已经处理好了，不用洗可以直接下锅，实在太方便了。谢谢美团。我这还有蟹棒啊，太好了！还有牛肉丸，里面还有蘸料，直接吃就行了。哎，美团外卖的火锅食材真的是省时省力又省心。现在打开美团 APP 搜“滚烫买火锅食材”，还有优惠活动哦，赶快来吧！开动！开动！开动了吗？我已经吃了。
你们都吃辣吗？哈，可以吃，那我就下辣喽，没问题。哇，爽！我不敢吃辣，怕我吃完明天开车开一半。对呀。我决定了，我剩2天要断食，我不能再吃了，这太夸张了。我教你一个减肥方法，尽量不要吃碳水。我就是吃太多碳水，吃碳水多幸福，多饱啊！吃完就睡，多开心啊！哇，我们一会儿要吃炒饭，扬州炒饭。明天就离岛了，对吧？对，明天早上去码头，从码头坐船到北海，下北海之后，我们就直接换摩托车，开100多公里到钦州。他就100多公里，对，这样子卓西一个人开了400多公里，人科不会开呀，还放一些让人睡觉的音乐。我差点就变人科了。钦州有一个动物保护的一个老师，叫潘文石，小的时候被海豚救过。啊，真的吗？他掉到海里边，那海豚呢就给他顶着就送到海边。哇，童话呀，这是电影的感觉，跟电影一样，所以他被海豚救过，他就后来有个这么誓愿，就是他要去保护海豚。他就在这里把他的女儿女婿都叫过来，一起帮着建了一个基地来保护这个白海豚。这个叫中华白海豚，差不多相当于海上的大熊猫，很珍贵的，很稀有。对，中华白海豚那时候香港也有，现在好像少了很多，很少，就因为海水污染。对。其实我们家小时候渔夫都不喜欢海豚，因为海豚会赶鱼。抢，对，所以小时候其实，在鱼市场是看得到海豚的，对，就是被猎杀上来的，对。钦州的那个白海豚最早只有40多只，他们保护之后，现在已经有300多只。哇！啊，我们后天就坐船去那个北海，看能不能看到这个白海豚。哇，期待。哇，完了，又要出海了。海豚，我们来了！你们看到同类来了还不出来嘛？出来了！来，海豚，海豚，出来吧！浪头突然变这么大，是啊。哎呦，今天这浪是够大的。美国，你可以吗？你们大家都吃饱了吧？你说咱要不要 vlog 结算？好，走。走。好，又来了。好的，欢迎哥哥们又来到了今天的经费兑换环节。我先问一下，你几点发布的？我们完成了正常流程以后发布的。哦，正常流程那就是比较晚了。我估计不到5000。军哥又开始了，军哥的血液里带着 battle 基因，你知道吗？5点发布的，8点就结算，你们良心上过得去吗？军哥辛苦你，军哥天生的反骨。对，哎，算了，好吧，就这样吧。来，谢谢。滚烫人生由美团，美好生活小帮手，美团 Vlog 点赞量揭晓时刻。嘿，208，希望是9000。3000啊！看有没有万？有没有万？有没有1你们是哪几点的微博啊？哎，这么晚发，好吧。你们下一堂，我们每天帮你们转发，每天。但是问题，卓西跟任科为什么没有每天帮我们转发呢？啊，真的吗？他们2个家伙，债还是他们欠下的。没错，等于你们还的是他们欠的债。这个太过分了。买了一堆骆驼玩具，不知道干嘛，买了杯子。下次我给你点赞。对，
但是要拍得好啊，拍得不好我不点。人走茶凉，把他们踢出那个哥哥群了。好的，恭喜各位哥哥们获得了3802的点赞数，而且我们依然是500个点赞来换取一次翻倍机会。好，所以我们今天判断的标准就是把它打掉。觉得好运都给他，对，好运最强，一次定江山了。加油，好运！哇，这样算吗？你闭嘴！有动哦！哎呀，好运再来一个。好，现在是第2次。加油，好运！好运！我有感觉。哎！最低的一个1.3够了，我也 OK 了啦。现在是3642块6。那我用现在这个数来再打行吗？现在再打的话就是2300的翻倍。哎，怎么？他是按你原来那个算的，所以我觉得咱们就算了吧。算了吧，这样老赔本的，这赌这个干嘛呢？如果你们再一次打到2的话，就有4600喽。要不然再搏一把？哎呀，算了，你再搏就2300了，你就2，也就是4000多，咱就老老实实的。今天还有点收入，可以，算了吧。哥哥们可以开一下今天的福袋，我觉得也会有惊喜。加钱吗？离岛船票，恭喜你们获得美团提供的离开涠洲岛的船票套餐3张。啊，所以有3个人不能离开啊。你可以待在这儿。去，就睡这。对，你就逮到把柄，很难得遇到云哥没有回嘴啊。我还有一个福袋，看是什么？恭喜你们获得美团提供的离开涠洲岛3张。我们不用买船票，对我们离开不用钱了。想跟哥们说一下，因为明天大家要下岛，然后我们的保障车是要通过货运运下去的，这个运费是1200，今天可以付给我们吗？那个车也算钱啊？那个车的也要算啊。一共1200块钱就给哥哥们扣掉了啊。可以吧，知足吧，知足常乐。好，希望哥们今天玩得开心。好，明天见。好，明天见。开心最重要。好，走。咱们喝点小饮料吧。哈，爱吃啦！我不能再吃啦。超好吃。不行啦，我不能再吃，我真的不能吃。我看到路人拍我，这胖得跟猪一样，我不想活了。唉。我下去，因为好运还没吃饱。啊，真好，真羡慕。我不下去，我怕我吃。就此时此刻是我们这次最爽的一个时间，然后我们也洗干净了，身上也不黏腻，就是干燥，还有风，还有好吃的，还有奥利奥。哎呀，太爽了！奥利奥，我明天就走了，你不会把我忘了吧？已经9点55了啊！明天早上我们早起来去码头，咱们抓紧吧，会不会来不及啊？快！咱们走吧。好，我们出发。赶紧走吧。去码头的路也不短哦。对啊，10来分钟要。赶得上。
会有充电吗？哎，没有充电了，没有充啊？我现在在闪呢。这假的？对 ，Great。怎么样？我们要怎么办？完全没电了，没电了，昨天没充。我还有电，那韦伯先过来吧。韦伯辛苦了。啊，不会，辛苦你们的。我先冲上去吧，要不没电。加油！这是他的最高速度，最快。对，峰哥加油！好，应该快到了。赶得上，剩5分钟。到了。连滚带爬的。各位旅客您好，欢迎乘坐涠洲岛前往北海，预计海上航行的时间约为70分钟左右。终于上船了，终离开涠洲岛。哇！1、2、3、4、5、6、7、8、9、10、3000。闻到了钱的味道。再数一遍，看对不对？好久没有看到数钱的场面了，爽啊，有成就感啊！郑会计带着大家数钱，几个财迷，说是现金最多的一次。是。喂，您好。我们下午过来，可能想在你们那儿订几个房间，2张床1个房间的，给我们3间。好的。要着落啦，打个折，行吗？可以的。好的，哎，谢谢，哎，好了，哎，拜拜。能省就省，这是我们斤斤计较、节约缩食，过苦日子也一定关系，我省了一些钱。哎呀，睡一觉到钦州。特别像慢速开摩托车的感觉，左右晃，太爽了，我觉得。太爽了。哦，怎么了？你有感觉了是不是？你又开始有点怕。这么快吗？这么快？阴影都要开始了。其实把眼睛闭上很舒服。那我去冰岛，他们说看到鲸鱼、海豚的比例是98%，我去了4天，1天都没看到。小时候我们家渔港那边有时候也是会有，就是鲸鱼会就是擅闯到海港里面，哇！但他们不想活了。啊，是哦。鲸鱼就是搁浅，是他们自己要自杀是吗？对。还有很多海洋生物，其实他们把垃圾袋都吃进肚子里，然后他们就永远觉得肚子饱饱的，活生生饿死的。最大的污染就是塑料制品。所以咱们起这个车队的名字还保鲜膜车队，是不是有点不环保？保鲜膜车队，保证新鲜。有机保鲜膜车队，可降解保鲜膜车队。高科技降解奈米保鲜膜车队。奈米。来到北海了，想起了马迪。南山南，北海北。哦，我已经看到车子了。哇，好帅啊！哦，哇，好漂亮，这个。太好了！哥哥们将驾驶的摩托车均为巡航车，特点是坐高低，行驶平稳，适合公路骑行。这2台摩托车车头均配备风挡，在巡航过程中能有效降低风给骑手带来的疲劳感。但功能丰富的摩托车也使得重量增加，因此它们的重量都超过700斤。
在低速行驶及小角度掉头的情况下，骑手不易控制。如果将这台拥有风挡、大屏液晶仪表、硬质边箱的近800斤的摩托车扶正，也需要骑手的力量和技巧相结合。哇，它比我想的重，它比我想的重。我们骑的摩托车越来越重。我开这个重的还是经验不足。我建议军哥你挑一个车头轻一点，那个好像是车身最矮的一辆，我对比了一下。这台摩托车配置简洁，座高690毫米，相对较低，重量690斤的它也是几台摩托车中最轻便的，因此相对于前面2种型号的摩托车，骑手更容易掌握。试试看，这个是单座的，可能比较薄。好，行，那我来这个吧。哇，好帅啊！哦，峰哥，哎，帮我拍一张啊！帮我拍一张。哇，好漂亮这个！哦，哇，巨烫，烫，OK 了，坚强的信念。好，我们试一下车，试一下车。帅呀！哎，我这么都打不着啊！左边那个，现在1档了吗？打了。那回来还从那边绕弯啊，那边空间比较大。可以。军哥来。不错。走吧，反正我们路上都有优的点。OK， 好。我们就按照第一次我在前面，然后岳哥，然后军哥。好，好员压后。Let's go。出发了，耶！我们去钦州，目的地一好一居民宿。这段路程全程有140多公里，大概骑3个多小时。途经北海大道，一路畅骑。后2段国道有点难度，有点危险，咱们还得小心驾驶。空气特别的新鲜，这条路太美了。我这个车挺来劲儿的，跑起来还蛮爽的哦，开始上桥了，看起来蛮漂亮的哦。一路太爽了，太美了。感觉蛮爽的。我个人觉得非常爽啊！我被走了。注意大车，注意大车！有车出来，有车出来，小心！大车很多呀。骑车的哥哥们注意安全啊！咱们能不能保持60的速度，稍微再快一点？后头怎么了？后头怎么了？军哥能收到的话，尽量往前提一提，咱们这个车队别分开。如果一旦分开，就会有一些车往中间插。后头发生了什么事儿？我说话你们能听清楚吗？我不知道你们能不能听到我说话。听不清楚，离得太远了。对讲非常的不清楚，对讲非常的不清楚。
我的那个通讯设备出问题了，他们说话我能听见，我说话他们都听不清楚。而且咱们拉开的距离有点松散，几百米的车队，你让别人一辆辆超，很危险。对于摩托车车队来说，畅通的通讯能让队友间相互照应，头车能及时通报前方路况。注意大车，注意大车！这边，安全第一，安全第一。提高整个车队的通行效率和安全性。外部车辆在超车的时候，对于车队和单骑也会有区别的处理。如遇单骑，外部车辆可能会直接选择超车，这将会改变车队行驶的动态外部环境。当车队队员发现各车距较远时，也可通过通讯工具及时传达消息。咱们能不能保持60的速度，稍微再快一点？如果车队中各车间距过长，队友间也将失去联动和照应。当通讯受阻的情况下，车队的队员之间难以保持正常的沟通和原本计划的队形，因此，安全的摩旅也需要骑手之间有效的通讯来保驾护航。导演组能帮我传个信儿？我是郝云，我的这个信号现在听不清楚，我就想跟大家说，4辆摩托车别离得太远，如果间距太大，有别的车辆插进来反而不安全。好，没事了，完毕。收到。OK， 收到。没办法，我就骑到最前面，我就顶着他们那车往前走。后来整个车队速度带起来，别人不会穿插到我们中间，安全第一。我哥果然是车手。如果就算我有驾照来参加这个节目，我可能会疯掉吧。我在后面看的时候，我会觉得真的是非常感动嘛，感受到他们身上真的有骑士的精神，不畏惧。Go！然后同时保持冷静，勇往直前去做很多的事情。呼叫测试，郝云测试，大家能收到吗？听到。咱们保持60的速度。OK，good。郝云哥哥会把速度提高一点点，但是也是在安全跟法规的范围内。前面要过水喽！收到。真的就是所谓的滚烫的人生，就是要这样子。蛮爽的哦。3吨海上公路横亘于三娘湾与青州港之间，全长13公里，直插入海。为了避免污染和守护中华白海豚，建成了这条海上公路。西边是青州港口，东边是大丰江口白海豚栖息地。一条公路实现人与自然的和谐共生。加，还剩下17分钟。我刚才差点撞到一只鸡，又来了一只鸭。它被我又飞的走。哦，要到喽，终于。哇！哦，看起来蛮酷的哦。
Yeah。可以哦。怎么样？还好吗？还行。OK 好。累。手都麻了。我看你手都在甩了。爽啊！先进去看看。对啊。走啊！哎，我们有钱了。你好。你好，你好。给我们3个标间，好吧？有吧？希望哥哥们能住好点。我不希望大家每次3个人挤一张床。现在只有1个双人间，还有1个4人间。啊？那就算了。好，那我们换一个地方吧。咱们现在口袋钱很多，咱们就换一家。2个人一套，2个人1间。啊，谢谢这个。豪气一派。3间，有的我们就在这儿，没有我们就直接换旁边了。呀，哎呀，有点膨胀。可以优惠。有优惠，有优惠，好，能省就省。这个节目教会我最大的一点，就让我学会过日子了。好，那现在带我们去看房间，好吧？啊，5楼啊，5楼，没电梯，你知道我们的行李多少吗？重点是你们的行李怎么上啊？那么重。哎，让美团跑腿用掉了。每天爬5楼真扛不住啊！还没到。 5楼，真的，我们直接就换了吧。哎，怎么了？怎么了？哇，快看！哇，这有 view 海景房哎。舒服哎哈，很有情调哦。不错，这楼值得一爬。哎，咱们先看一下房间吧。好嘞，还有楼中楼啊，漂亮哦。这个 view 无敌了。哎呀，这个不错，还不错，舒服哎哈，可以，相当可以。哎，那我就想要行李了。咱们别拿行李了，那行李就扔在下面好了，就打开放在底下就好了。对，可以。潘老师，你在等我们了，走吧。可以。出门右转，走沙滩啊。走沙滩。这边沙滩不错呀。对。哇，有点像厦门这里。 钦州三年湾是中华白海豚的故乡，是广西壮族自治区10佳景点之一，地处中国南方北部湾沿海，位于广西壮族自治区钦州市犀牛角镇南面。这里因为有着神奇壮丽的大潮而闻名，因为有海豚亲切的呼唤而变得灵动。海豚湾恋人，那么浪漫。对呀。 走吧，潘老师，你在等我们了。哇，到了潘老师和赵老师的家。钦州北部湾中华白海豚研究保护与生命教育中心。哇，不错。对，哇，大狗。哎呀。 潘达，这都是好朋友。潘达，你好，请进。狗狗叫什么名字？你们好，它叫潘达，它不咬人，它特别好啊。来啊，请进啊。你好。这是赵老师是吧？对。你好。郝云跟小柯在一块儿的是吧？哎，你好。这是赵老师，这是潘老师的女婿。 潘教授没在是吧？你们俩在今天？对。好，坐会儿，咱们先坐一会儿。你们也累了，我估计。好。啊，还好。坐会儿，喝杯茶。没想到在这儿能听见北京口音。真的，这儿还有北京的玩意儿呢。蛐蛐，这不是蛐蛐，这是蝈蝈。蝈蝈和蛐蛐是两回事。蛐蛐是那小的，蝈蝈。
你们这是从哪儿？从北海？我们从涠洲岛。涠洲岛哦，涠洲岛看鲸鱼了吗？没有，涠洲岛有鲸鱼啊。因为这个时候可能涠洲岛那附近、斜阳岛啊那附近有一些小的虾、小鱼。他们会来觅食。哎，那个就是白海豚啊。对，这个很漂亮。那你们俩来这儿多久了？我们08年就来这儿了。08年呐，哇，那好久了。那个时候北大的校长还是周其凤，这样呢，他要来看潘教授，就看他父亲，我们就俩一块儿跟着来了。一来就被这个老爷子这个就惊着了，这么大的科学家到这个深山老林里，虽然我们一年也见不了几面，他主要都在野外，每年春节能见面2、3天，到第3天他就说我不行，给我买机票，我要回去了，就要到这个深山老林里。那时候他73岁了，然后还要去爬那个悬崖啊，爬绝壁。然后我说：“那你每天都这样？”他说：“需要的时候他就这样，不在乎吃什么、穿什么，然后用什么。”然后03年还是04年到这个地方开始研究白海豚。真是不容易。最开始就是确实觉得他太艰苦了。我们是后来慢慢理解了他做这些事儿，他自己发自内心的高兴。后来我就跟一哥说：“我说我们这个老爸挺惨的，能帮他就帮他呗。”真了不起，你们也了不起。我觉得海豚这些事儿呢，待会儿我领你们去海豚馆。哦，咱们怎么着？海豚馆？咱们去海豚馆还有好听的故事。好嘞，走。好的。我们的车在这儿。对。哎，怎么坐？那潘老师，你坐，您坐前面，帮我们带路好不好？啊，好的，那走。一定把潘老师跟赵哥分开。这个郝云没别的，就是比较淘气的孩子。安全带系好就好了。走。潘老师，我还想问您个问题啊，就是我在那个一些鲸鱼馆的海洋馆里头看见一些那虎鲸，它那个背鳍为什么是卷起来的，不是直着立的呀？在海洋馆里的它就立不起来，是卷弯的。这野外的不是这样的，可能不是一个健康的状态了。对，就是它的生活空间太狭小了。哦，对。谢谢你给我们分享这么多故事。我怎么记得我看过一个报道说海豚其实是外星人？对，没有这个。这个我觉得应该不准确。你看，学术的说法是不准确的，凡人的说法就是说不是，不是，不准确。不要每次看到什么就乱点进去看，还相信他。哎呀，咱们就这儿。这里就是海豚馆啊，它就是一个特别简单的科普馆。太好了。哇！说实话呢，海豚馆的这个开馆，就是说为什么要保护生物多样性，其实很难用一句话解释清楚。每个物种其实都有一段非常精彩的这个演化历程。其实这些物种在三江湾这个地区都有，但现在非常遗憾，只有白海豚和金属海豚2种了。哎。这个科普馆呢，就想，告诉大家，这是原来的是一个非常唯美的地方，但现在非常遗憾，其他的都没有了。海豚馆呢，就用了潘教授的一句话：“生命在地球上只起源一次，众生纷纭、变异万端的大千世界都来自一个共同的祖先，每个物种都有一段漫长的演化历史。”一旦某种生物的最后一个个体停止了呼吸，便意味着生命之链又有一环中断。一段灿烂而不可再现的历史将悄然逝去，
当一座巧夺天工的宫殿被毁，一段缠绵悱恻的乐曲遗失，人类都有可能重新构想并使之重现，但是人类永远不可能让著名的渡渡鸟重现于地球，除非乾坤倒转，宇宙重来。这个前面说呢，物种是从原始的海洋走向陆地的，对。但鲸豚类是从陆地又走回海洋了。啊，刚才这个韦伯说海豚是外星，我看个文章，我看个文章。这个我跟岳哥说这个不够准确啊。那怎么来的呢？实际上就是这么来的。海豚是个生活在海洋里的哺乳动物，对吧？哺乳动物有几个非常明显的特点，你们晓得吗？胎生。好的，对的，加1分。哺乳动物哺乳，对吧？还有不用肺呼吸，用肺呼吸，不用肺呼吸，不用腮呼吸，不用腮呼吸，用肺呼吸。还有2个，它是恒温的，对。还有你有啥？头发。哎，海豚有毛发。这个问题多好呀！是我就等着你问问。刚出生的小海豚，它在前吻部呢会稀哩哩的长着几对白毛，就像胡须一样。但是随着年纪大了，它就掉了。脱发比较早，脱发比较早，毛发。对，这个问的都是特关键的。这咱俩是捧哏呢，我这就是。哎，您说说。这个白海豚是就真的有点粉红是吗？哎，这个问题，我就等着你问问。赵老师，我问一下，哎，这鲸鱼身上的这些藤壶能要它命吗？赵老师，怎么分辨公母啊？这个你这问题这捧哏太厉害了。对。我问一下，那海豚它一口气在那水底下待多长时间？这个问的都是特关键的，哺乳动物。咱们可以试一下啊！你们这几个哥哥，你们这个肺活量怎么样？我还行，我也还凑合。好，来，咱们试试啊！好，预备。哇，这个来真的！哎，玩真的拼了！哇，七哥也来真的，不是我热好，大家都好认真哦。好，开始。真是玩真的了啊！17秒。哦，好，1分12。好，1分25秒，这已经很不错了，很优秀了啊！哇，好厉害呀！好，1分28秒。1分37。哦，很厉害了已经。现在剩这个1分50。加油！郝云的那个嘴唇都白了。2分钟。2分。不要想不开，他的脸都白。2分15。很厉害了。2分40。这嘴唇都白，嘴唇都白了。
哇，真厉害，郑钧厉害。现在进入冥想了。3分，哦。我刚刚都缺氧，我军哥真厉害，太厉害了。好，3分25秒，太厉害了，太厉害了。军哥的气色还是很好。对。郑钧为什么可以憋气这么久？因为他晚上打坐，白天瑜伽，热水不离身。大多数人呼吸只利用了自己肺活量的1/3，所以要积极的进行呼吸运动，使肺部得到锻炼，肺活量增加。明天可以跟海豚一起 PK 一下。畅游。这是我见过的最厉害的了，因为最少的也在我这儿，我也头一次见17秒，17秒。我想我拿不了第一，拿不了第一，拿这倒数第一嘛，对不对？干憋3分25秒，很厉害，很了不起了。海豚是这样，咱们就拿中华白海豚来说，它应该很轻松的可以憋15分钟。哦。一哥，你把青青故事简单讲一讲。为什么你选择在这个地方研究中华白海豚呢？是源于一个真实的小海豚的故事。2003年，很多人说青州这片海有白海豚，但是具体有没有，没有真正的科学家来论证。那么青州呢，他就想到了，原来深山里还有个潘教授在那研究猴子，干脆把潘教授请到这个海边来，让他给我们看看到底有没有白海豚。2004年的1月20号。潘教授找2条这种大的拖网渔船，船就在这个海面上拖呀，1个半小时过去还没有。但老爷子呢就看出大家的这种情绪，就说别着急。话音未落，真的出现了，从远处游来10几条，奔着这个拖网渔船就游过来了。这你们知道为什么吗？那吃鱼，高手就是这样，因为拖网渔船把鱼集拢在拖网里面。海豚是个特别聪明的物种，它一看那儿有鱼，我一定跑到那儿去呗。就在这个时候，突然出现了这样一只海豚，这个脖颈处深深的一道伤痕，一圈整的，然后肉翻开的，鲜血直流。后来判断它是脑袋钻到那个拴渔网的那个鱼那个扣里面了，那个扣是越勒越死，越挣扎越紧的。所以紧到呢，把皮肤划开了，把脂肪划开了，然后它的背鳍被削掉了一半，分析它是被螺旋桨打的。当看到这样的情景的时候，所有的人都不说话了。所以从那一刻开始，我们就决定留在北部湾，留在这个地方，一直到现在。对，其实找青青是个挺难的事儿，不好找，但是看你们运气了，有可能，因为这种东西就是看你的海豚缘儿。因为青青的故事，我们今天还听了还挺感动。就这个一个野生动物的生命力是如此的顽强。人类都要追求更好的生活品质，所以会不断的会去经济发展，然后还有一些开发。但是，怎么样跟原来有的这个环境，还有原来的物种，能够保持一个好的共存相处，然后共同繁荣。希望透过这个节目，能让更多的人知道，对我们的环境，对我们身边的所有的生物，一切，地球的一切，真的需要我们更多的关注。好，我的青青的故事就讲完了。结果明天我们去找青青，那希望你们有运气，有可能找得到啊。好，谢谢。咱们走吧，走。轻轻地捧起你的脸，轻轻的一个吻。许哥，我在想一件事啊，明天可以跟他们商量。咱们现在不是有了很多钱吗？是。你想捐一点给他们？对，没问题。就咱们捐1万块钱。好啊。对，我本来是想跟你讲。对，我也是想说咱们要么
去参观了半天，看了半天，给我做点小贡献。然后到时候跟另外几个哥哥商量一下。没关系，大家一定支持你的，支持的是的。这个是一个好事啊。明天特别期待想去看一下这个白海豚到底是啥样的，有一个近距离接触。我想去学习一下教授他们是如何去做保护白海豚的工作，也想看看亲戚的近况，希望明天出海顺利。走，走。浪大风大。有什么东西？它这个豆浆是吧？对，就是吃早餐，刚好面朝大海，春暖花开。哇，本来早餐肠粉哦，好嫩。对，好吃。哦，好冷哦。走，大家走。这边还没这里。这里啊。哦，这不好意思，大家分享一下，这都没有弄过了。哇，肠粉呢？对啊，这好好吃。哇，这个肠粉那么大。如果要吐的话，是吃点吐好一点，还是空腹吐好一点？你不吃一会儿哪有吐的东西啊？又饱。这边还有。说一会儿好吐，一会儿好吐。担心说会不会再有晕船的这个，但是我觉得就是想办法克服吧。我也想去看海豚。今天风浪比我们上次出海还大哎。现在退潮，一会儿如果下雨怎么办？就下吧，应该就是这样子。外面应该会下。哎呀，走。希望可以看到青青，有看到就不辜负了。海豚啊，海豚。现在风稍微静止了一点。如果外面的浪还是这样子的话，还 OK。所以过了那边就不知道。小心头啊！我们上次出海的时候，过程真的很曲折，这路很滑。几个哥哥都有不同程度的受伤，小心你们俩别摔到了。尤其是韦伯，他一直都有晕船的问题。希望今天我们的观海豚之旅可以一帆风顺吧。俊哥，可以吗？没有，已经踩到水里了。啊，脚湿了。没事。早上好，早上好，军哥。好。咱们先说说安排。我们要做一些基础的数据收集，统计呼吸间隔，然后做一些常规的观察。咱们仨，军哥、岳哥，然后还有郝云，我们跟赵老师一起。你们跟潘老师一群。队友，走。喂，我们是负责什么？我们分下工啊。谁眼力最好，那负责找海豚啊，看海豚。然后呢，告诉大家我看见一个白的，一个灰的啊，几个白的，几个灰的，那个人就负责看，谁眼力最好。我老花不太行。我还行。你还行，那你拿望远镜。好。好吧。好啊。是不是你之前一直想戴望远镜，还是谁？对我。然后给你一个重要的任务，你呢就负责用 GPS 记录点。记录点。对，看到海豚以后，你就摁一下这个输入。是这样反着看的。1、2、3。它就会有一个数，告诉我们一声1484，你就会写在上面。哎，我就会写在上面，然后再按一下就 OK 了。好，这个归你，我吧。好像很轻松啊。我来记录，你来记录。好，记录时间，然后要问小齐。啊，小潘。啊，小潘啊，小潘 ，sorry。没事。啊，然后几个白的，几个灰的，问他啊。OK。好吗？啊，我主要负责拍照。岳哥记录员。军哥望远镜，然后视频录像，郝云。哎，潘达是跟我们吗？潘达跟我们。因为
他有晕船的可能，分散一下注意力，让潘娜陪着他。咱们潘家在一起。那咱们上船吧。好，好，潘娜上。如果你坐到后面，穿上救生衣。天气阴，气温21，风力4到5级。海豚，我们来了，亲亲。鱼在一直跳，有没有？对，很多，这边很多，刚才一路都有，所以这渔产很丰富，这里真的。是的。现在是不是可以开始观察？就是慢慢看，对不对？对，像这种船速呢，对，你就有机会看到海豚，它出来冒头的时候，你就有可能看到它。所以他们的活动范围，就你们会有经验，大概知道是在哪里活动。对。一般的运气好呢，10分钟就看见了；运气不好得1个多小时、2个小时。对。咱们先去看得见的那一群。了解。刚才海豚就在这附近，现在他们可能往那个方向去了。所以还是你们运气很好的。是有运气。豚品很厉害的。海豚出来喽！海豚出来，亲亲。幻想的想法就是像我们平常在影片里看到的那种，就是海豚会翻起来啊、飞起来啊这样子，所以当时的想象的画面是这样子。那边应该是吧？不是啊，还不是吗？哦，那是浪花哦 ，sorry， 看错了。有海豚出现了吗？难度啊！应该前面快有了，小心啊，小心！啊，那前面附近会有的。别着急，就得仔细看。有海豚吗？在哪儿呢？在刚才这个区域。就是这种白头浪就不太容易看得到。白头浪就不是吧？对。哎，这种浪最难找。再看啊，就想那个呼吸间隔，它差不多1分钟左右会起来换一次气。它露出来也不会露很久，是吧？不会露很久，就一下，大概1秒。接着又下去了。对。哇，那这真的有点难。难度。它只出来露1秒。所以它不是像照片里面会一直持续在水上，那个就是都是瞬间拍到。瞬间拍到。Hello。因为这种天气，你跟上了它，也许稍一不留神，它一潜下去，你就看不见它了。然后你的方向跟它的方向就是反的，一反的你就找不着它了。因为一开始我们就是朝着海豚出没的方向去的，我们原本以为很快就能看到海豚了，但其实比我们想象的难得多。我感觉每个出现的白色，感觉都像海豚啊，很不好找，因为现在是浪。亲亲，哇，哇！我的浪头突然变这么大，哦，好冷！哇塞，全湿了！哎，我的板子，你的包可以放在。没关系，我挡着那个板子，我怕待会。哇！还好吗 ？OK 啊，现在还 OK， 现在有点像在坐过山车。韦伯晕不晕啊？看着那个状态不像晕的。对，不像晕船。我克服了晕船，我克服了晕船。I'm the king of the world。小西哥从后面抱我。这
这是咱们刚才的航程，看得出来吗？我们从这个地方有个沙脊，我们管它叫沙都岛的。这个地方水很浅，这海豚浪大，它们也会找个安全的地方躲起来。所以我觉得我们往这个方向去一下。OK。北博，你可以吗？现在还可以，对。我们往远处试一下。走。我们去沙都岛附近转一下。沙都岛。今天我们要找到海豚，加油！他们就奔沙都岛方向去了。唱一首那个让海豚开心的歌，把母海豚招出来。母海豚啊！你下水去引过来。这边的海豚是比较双下巴的嘛？你有没有看到同类来了还不出来吗？出来啦！海豚是用这个额头上发超声波。哦，那就跟唱歌共鸣一样嘛。海豚，出来吧！海豚，我跟你从来没见过面，但我希望你能出现在我面前。我们千里迢迢来这里找你，希望我们诚意能打动你，让你感动，出来救你一面。海豚，海豚，不是，海豚还在赖床。来海豚音。赵师，你们每次你们平均出海，大概几次能看见一次海豚？我们出海呢，大概遇见率90%以上，这么高、啊？意思就是说我每次出海基本都能看见。跟天气有关吗？当然有关了。这种天气我们就不出了，因为不太好找。哎，真是没有，因为影子都看不见。我看了海况，其实这里的海水比较浅，所以它比较浑。浪太大了吧？怎么水都从这里来？小心！我坐过去。哎呦，今天这浪是够大的。咱们回吧。回呀！啊，回吧。我们找了几个点，绕了好几个圈，还是有点失望，就是因为很期待，毕竟是那么珍贵的物种。嫩吗？啊？没看到海豚很嫩吧？唉，我习惯了。这么大一片海才300多条，你看多难找。大海捞针。
那现在有350只嘛？那就是要怎么确定是350不同只？就是通过拍照，一只一只认，所以每一次拍照都很重要。对啊，拍完了以后回去要看照片，要看很久。哇，那大工程，太难抓了。对啊。哎呦，海豚啊！他们还想，哎，稍等，可能有消息。阿杰，阿杰，喂，哎，看到了，在哪儿？在哪儿？有了吗？烂罗架溪就在这儿吧？好，就在这儿。哦，大船呢？哦，海豚来了，有了，快去！来啦！耶！转机呀！哎呦 ，Panda 兴奋起来喽！终于有希望了啊！韦伯工作准备要就绪哦。好，我们在纬度北边21，东边108。就在渔船旁边吧。哎呀，有哪里呀？哪里？生活偶尔会用一场风雨提醒你，好风景不止在路上，每种境遇都是一次初体验。滚烫人生有美团，美好生活小帮手。滚烫人生有美团，美好生活小帮手。本节目由美团独家冠名播出。人生滚烫自信，柯迪亚克 All In。本节目由上汽大众斯柯达品牌赞助播出。哎呀，有哪里呀？有哪里？灰色的。我的天哪！这两个粉红色跟灰色，好吓人家！哎，这么来，让他过去。哇，这个特漂亮啊！哦，看起来蛮酷的哦，太牛了！赶紧拍啊！拍到没？这想起来没有拿出来。我的天哪！这两个粉红色跟灰色的，来，那边看到没？我手机嘞。现在一共有3条，1白花，2灰花，2灰啊！打点，按下去哦。1486， 100，2灰。哎呀，这个好可，拍到了。你可以吗？对，在那边，这个位置。拍是有拍到，但是不是很近。他真的很厉害。还好能看得清楚，自己心里还蛮开心。我们不是来这边打酱油、凑热闹，大家都在拍摄那些相片、视频，还有做记录的时候，真的把一些数据带回来，对整个科学研究是有一点微薄的贡献。水深是4米3，这样子够吗？韦伯，你再打一个点，我们要确定取水样是在哪个位置。好的。我感觉这里面好几波海豚。对，一共有
2到3群。好，大概一群就是3、4只左右。你一次性见过最多的有多少？我一次性见的最多的一次有30条。嚯！看到了，我也看到了。这大自然，这白海豚都已经上千万年吧，这种大自然的美是非常震撼人的。那一刻，你觉得自己很渺小。有！白海豚在这儿能够从几十只变成300只，就说明这个地方整个的生态环境变好。经过这1、2天对海洋生态的一些了解之后，就会觉得其实保育这件事情是真的不太容易，可以感受到他们对这件事情的热爱。他们1年大概有150天、160天都是在海上去做这样子的一个观察、一个记载。差不多1分钟左右会起来换一次气。定位点啊，110。最不容易是他们可以抛开他们原有的生活模式，而去把他们的人生都投放在这个这么伟大的事业上面。我觉得这是非常无私的奉献。一哥，你拍到了吗？拍到了。如果我们今天能够再多做一点什么的话，为自然啊，为动物，为地球，我觉得我们下一代会做得更好。保护白海豚，保护这种稀有的珍稀动物，其实更多的是保护我们所生活的这个环境，这个地球，也是保护我们自己。所以在这儿做过志愿者的，我们这个机构会发一个这个荣誉证书。哦，酷哇！我们真诚地感谢您为保护仍处在生态矛盾第一线的野生中华白海豚发挥了积极的作用，特别授予此证书。我们这次收到了义工的荣誉状，人家很认真的做了装框装裱，我们真的觉得很荣幸，意义蛮非凡的。我们也有一个小小的礼物来了，很感动，所以我们一致决定是，那我们要么，拿出1万块钱，做一个我们的心意，给这个白海豚做一点小小贡献。哦，谢谢。替潘教授感谢各位哥哥。我们也特别欢迎哥哥们平时有时间还有机会再到这个地方。好的，下次机会带孩子来。这是我们的辛苦钱，但是我们有史以来，我觉得钱起到最有意义的作用。谢谢，特别感谢。谢谢金哥。欢迎，请进。晚上好。这么多好吃的，看着不错吧？我们是略表一下心意，特别高兴。来，这个潘教授刚才给我打了个电话，他说替我向他们问好。谢谢潘老师。感谢啊，感谢赵老师，感谢潘老师，真好认识你们，特别高兴。金潘教授，来，谢谢，让我们长见识了。我们的荣幸，谢谢。我要说我听着齐哥歌长大的也不合适吧？没问题，我们一起长大的。大哥，您跟齐哥，你们俩谁大呀？我大呀。齐哥大，比我大2岁。我们俩去深圳有一次，就是我刚到广西来，他们晚上没事吃饭嘛，就去说唱卡拉 OK 吧。你猜我们俩唱了一首什么歌？就是你的私奔。当时怎么会创作这么一首歌？你现在见着活体了，你问问他当时遇到什么事儿？活体。当时为什么这么敏感的创作的？当时因为没事干嘛，写个小说玩啊。小说里边有个乐队主唱，他们的乐队的歌成名曲就叫《私奔》，所以给那个乐队写了首歌。后来小说出来后，我说这歌干脆给他把曲一谱，给他当一歌就发了。真好，那个歌我特别喜欢，而且那个旋律啊和词都特别配，不顾一切的那个感觉。
而且每个时代听这个歌，心里的感受都不太一样。阿月是哪年的呀？我74年。哦，我有一次去天津，听纵贯线的演唱会。哦。然后那时候第一首歌是李宗盛抱着个红吉他在那儿唱《当爱已成往事》。对。然后我们就在下面偷偷的喊“李莲，李莲”。对，哇，那个10年的。对，10年的。然后后来我就记得大佑哥说，他18岁写第一首歌的时候，你刚出生。没错。对吧？哈。对。大佑哥真的是我们的偶像，我们这一代的偶像。是吧？对。上学的时候听他的歌。大佑哥是哪年呀？好像08年。大佑哥上次北京音乐会，我是他嘉宾。哦，什么时候的事情？真是前几年。我前几年。太开心了！其实你们来之前一听说是这几位歌，我就很激动。那咱们祝哥哥们下一站去到更远的地方去。也祝你们这个白海豚的这个也是越来越棒，越来越棒。20年后嘛，要破500只嘛。对，20年后我做了个数学模型，做了个预测预测就是说在2042年的时候。三江湾的这个种群按照我们现在的这种方式它有可能达到500只以上。500只以上，它就相对安全了。更多的人了解，更多人来支持。20年后你多大？62。20年后62。我63，真的可以来一下。咱们更一种，再来就是这样子。稍等。再来就是这样子。稍等带助听器。好，4脚拐杖枪，我来了。我就觉得通过这种骑行的方式它能够把这样的主题带出来，其实也是一个挺不错的一个方式。我觉得这个真的是挺好的。其实骑行，我一直觉得，不是说你骑多快、骑多远、骑到哪里，而是你沿途遇到的人事物，给你心灵的沉淀，跟你的眼界，还有你心中的阅历。你的人生最重要是要你觉得有意思、有意义，做一些自己认为有价值的事儿，是吧？摩托车很像人生，你要骑去哪里，你能骑多快，都是你的本事。你可以慢慢骑，可以骑很远，你可以骑很快，可是很容易失误、跌倒或者是受伤，有一定风险。而且骑摩托车会专注，你必须要去专注每一个所有的，不管是马路或者是你在骑行的这些你要注意的地方但真从后面看着你们骑，真的是很帅，而且会有一种那种感动。一路太爽了。骑车是男人的浪漫，了不起，这真的了不起。因为这一趟快结束了，我一直好奇，就是以你们真的会骑摩托的人会不会看不起被载的那种人？不会啦，不会啦，我们会很乐意载他们去感受但是我们会惋惜他不会骑。对，不会嘲笑。不，主要也要是问，就是我们今天我跟峰哥我们一起来嘛，这一趟我们这趟处理的算 OK 吗？非常好 ，OK 吧？感谢。我觉得比较起来比任科那2个太不靠谱了，比任科跟卓西好吗？你们俩太好了，你们扭转了我们经济上的颓势，我们第一次有了盈余，之前那么亏，每次欠人好几千块钱。我们还是有作为的。那有没有什么想对我们下一站的这个保障车的弟弟们说的话？我们辛辛苦苦赚来的钱，你们悠着点用啊！保障弟弟们想和哥哥们玩一个游戏，到底是要带我去哪里搞得这么神秘？没事，让他们藏着吧，爱藏多长时间藏多长时间。出发！中国最惊险刺激的路段之一，虎跳峡。勇者无畏。好壮观啊！前方路段多发泥石流落石，要小心点。完了！滚烫人生有美团，美好生活小帮手，上美团搜滚烫，
酒店民宿、餐厅美食、外卖优惠享不停，还有专属神券等你边看边领。我放弃了曾经不顾一切才赢得的生活，迈出了那道大门，一路狂奔，再没回头。我穿过了一座一座神色慌张的城镇，遇到了一位想拯救灵魂的姑娘。那是一条无人前往漫长荒凉的不归路，可那种未知的美丽诱惑着我。感谢独家社交媒体平台微博，更多精彩内容尽在新浪娱乐微博综艺、新浪综艺。关注微博官方账号我们的滚烫人生，实时 get 节目精彩花絮。上微博参与我们的滚烫人生话题页点评，分享你的节目观后感。感谢首席合作新闻媒体新浪新闻、短视频互动平台抖音、指定问答社区知乎、战略移动资讯平台网易新闻、网易娱乐、网易谈心社、深度短视频合作平台快手、深度知识合作平台秒懂百科、新闻客户端澎湃新闻、凤凰新闻、一点资讯、Zacker 媒体支持中国青年网、中国新闻网、国际在线、北青网、红网、凤凰娱乐、腾讯娱乐、搜狐娱乐。哇，到海边啦！